全球糧食告急，飲食業勢掀加價潮。俄烏戰爭掀起多國糧食保護主義，市場擔心影響糧食供應，進一步推高全球價格。香港上月的食品通脹維持顯著升幅，不少小店老闆都狂升食材價格，升幅驚人。市民出去吃飯也越來越貴。早在今年初，麥當勞已經宣布全線主餐廳的主要產品平均加價 2%，為民生飯堂加價潮掀開序幕，反映即使未爆糧食危機之前，連大型食肆都深受成本上漲衝擊。欲知更多精彩內容，請留意最新一期《東周刊》。